胖胖虎，嗨嗨嗨嗨，来订阅喽！啊，哇，哇，圣诞歌曲。圣诞节即将来临了，大家看起来都好兴奋呢。我们祝你圣诞快乐，我们祝你圣诞快乐，我们祝你圣诞快乐，祝你新年快乐。安静点！除了贪婪的史克鲁奇先生以外，哼，圣诞节有什么意义呢？哦，赚钱的夜晚，哦，数钱的夜晚。就在圣诞夜那一天，是谁在那里？嗨，我是从过去来的圣诞幽灵。我来这里是想跟您看一些事情，史克鲁奇。圣诞幽灵指着小史克鲁奇独自读书的样子。什么？等等，那是我吗？爸爸妈妈，不要走！史克鲁奇，史克鲁奇，总是孤零零的，即使在快乐圣诞节。大家都聚在一起，唱着圣诞歌曲。史克鲁奇，我总是一个人。每个圣诞节，我都孤单一个人，我受不了这样，请停下来。当史克鲁奇尖叫时，一切都消失了。哎呀，怎么进不去呢？你是谁？我是圣诞幽灵。我来给你看看圣诞的快乐。现在紧紧抓住哦。史克鲁奇和圣诞幽灵来到了一个贫穷的家庭里。桌子上没有特别的大餐，但每个人看起来都非常快乐。叮叮当，叮叮当，铃声多响亮！ Oh, yeah! 快乐圣诞铃声响，在大街小巷。Hey! 叮叮当，叮叮当，铃声多响亮！快乐圣诞铃声响，大家一起唱。他们为什么看起来这么开心？他们那么贫穷？那是因为现在是圣诞节。你又是谁？我是从未来来的圣诞幽灵，跟着我来吧。不，又来了。史克鲁奇和圣诞幽灵来到一个葬礼现场。我就知道事情会变这样的。拥有这么多钱有什么用呢？没有人来尊敬那个吝啬的史克鲁奇。为什么没有人来参加我的葬礼，也没有人为我哭呢？你知道为什么吗？因为你只关心你自己。不，我不能接受。请给我改变未来的机会。圣诞早晨终于来临了。哦，我还活着，我还活着！从现在开始，我要多多帮助别人，关心别人。圣诞快乐！我们祝你圣诞快乐，我们祝你圣诞快乐，我们祝你圣诞快乐，祝你新年快乐。好的，大家。今晚我将在家里举办一个圣诞派对，并为大家准备了礼物，哈哈哈哈！哇，圣诞派对，耶！我好期待。
请大家都来参加。那天晚上，大家都去参加了史克鲁奇的圣诞派对。从那时起，史克鲁奇成为了这个城市中最受喜爱的人。我们祝你圣诞快乐，祝你新年快乐。Plus 一起享用各种游戏活动吧，立即免费体验喽！